男子无奈求助，妻子与别人举行结婚典礼。女子坦然承认，新婚就是强过旧爱。挑起人怒批，作为母亲毫无责任心。我跟你想起他离婚，这是你的，这是你的，全是你的，我和你我都已经跟他说了，离婚要离婚了。努力调解，即将结束又再起波澜。百姓调解，我的妻子嫁人了，正在为您讲述。今天我们要调解的事件发生在新乡市丰丘县陈桥镇一个普通的家庭里。通过观察房间，我们可以发现这是一个刚刚装修过的婚房。可是来自许昌的康帅却告诉百姓调解员，婚纱照上的女子是他的老婆。你给我说的咋回事？那是俺家里去年开始打工，认识了，他回去认识我，认识这个人，去年十月里就结婚。他出来几年了？就去年了。去年三年出来打工，三年结婚。对。求助人康帅告诉百姓调解员，妻子闪闪去年外出打工，本以为妻子是为了一家的生计而外出奋斗，可是没想到的是，就在今年年初，他发现妻子竟然在和他没有离婚的情况下和别人举行了结婚典礼，这让他十分的不解。你俩结婚多少年呀？结婚了七年多。有小孩没？就是坐上俺闺女。那俩平时感情咋样？感情好，特别很好。那为啥他打工了以后就跟人家跑了？这我不知道。我不知道他咋想。康帅说，让他不能理解的还有一点，那就是妻子在中间回家的时候不仅没有提出离婚，反而是跟他保证要好好过日子，但转身却又回到了那个男人的身边。回去我现在过用保证，他咱俩好好的，以后跟我好好过，跟他妈也在一起。然后那半夜就谈了啊，半夜一点就一点多他翻墙走了。你今天目的是啥呀？我今天目的是他俩愿意跟我回去了，回去要不给人家回去，我就想搞。康帅说，他也咨询过律师，妻子闪闪现在这样的行为已经涉嫌重婚，但是他念及还有两个孩子，所以一直不想把事情闹得太僵，仍旧希望闪闪可以跟他回家好好的过日子。百姓调解员觉得，要想解决问题，就要见到康帅的妻子闪闪和闪闪的男友，但由于康帅并不知道妻子男友的住处，于是只好先拨通电话进行沟通。你给他打的电话是？你看他出来不出来？你拨打的电话正在通。闪闪男友不接电话的态度让人有点不能理解，他为什么不接电话呢？难道他要故意纵容闪闪这种行为吗？康帅告诉百姓调解员，他还有妻子男友的身份证号码，可以通过这点信息找到妻子和他的男友。于是我们来到了陈桥镇派出所寻求帮助。人家是有结婚证，然后有户口啥都有的。再一个的话，就是他已经给他办了婚礼，婚礼了俩人也没给结婚证跟他。那他给他问问他，这门犯了重婚罪。他叫啥名字？电话有了，但是呢，就不知道他在哪一块居住。你把身份证号都给他说，我给你查查，得用网上查查家里哪住的。在跟民警简单沟通之后，民警同志愿意帮忙。随后在民警同志的帮助之下，我们终于查到了闪闪男友王军的信息。在确定信息无误的情况之下，民警同志带领着百姓调解员一行人赶往闪闪男友王军的家里。15分钟之后，我们来到了闪闪男友的家中。没有人啊。虽然房门没锁，但是在屋内找了一圈，却并没有发现任何的人。通过对屋内婚纱照的辨认，可以确定照片当中的女子就是康帅的妻子闪闪。因为没有锁门，百姓调解员猜测到人可能没有走远，于是跟门口的邻居打听起闪闪和她男友的去向。那个孩儿嘞？小孩儿嘞？我觉得现在他们去上地教育，上地带了叫来。媳妇儿嘞？有嘞，他也上地是吧？也上地了，晓得啊，叫着。门口的邻居正是闪闪男友王军的大娘，在经过一番沟通之后，她同意带着百姓调解员去地里找找正在干活的王军和闪闪。10分钟之后，我们来到了地里。
你咋回事？我这块疼了，翻墙趴，一脸都翻墙趴。哪的？哪的？挨打挨不轻。电动车上的女子正是康帅的妻子闪闪。刚一见面，康帅对于妻子闪闪便一顿的指责。可是百姓调解觉得再多的指责也解决不了问题，尽快的把事情解决才是最重要的。我现在我啥都不想说，我就是一句话，我不跟，我不会跟他过的。那你理由是啥？理由是啥？我跟他过够了，过去了。那你这山往那那山高，我还是说，你记好，可现在的王玉这啥都没有，可是我就是愿意跟他，我就是不愿意跟他，就这真简单。那你跟他你会形容啥的？我问你，我不会形容啥的。面对自己的合法老公已经和别的男人举行过结婚典礼的闪闪有些理直气壮，从他的只言片语当中，百姓条卷丝毫感觉不到他对于婚姻有任何的责任心。那么闪闪到底是怎么了呢？为什么要和别的男人在一起？在经过沟通之后，闪闪同意回到男友家中调解此事。大家刚一坐下，闪闪的男友王军也赶了回来。那家已经多长时间了？我大概是大半年。从结婚到现在大半年了。嗯。那是多久结的婚？两年多。这个情况，一开始情况我都不知道的啊。啊。我是经过多少年，叫他弟说，我才知道。过两年呢，这咋回事？我现在不能扯外边了。我跟你说，我不够这么多人。你咋发现的？因为啥？我感觉他妈讲了，我俩是我俺听人问的，你发点情况。十一我都不用问的，我都去过。十一我去过，我都没去过。哦。所以说，我一直没坑。当他妈见的时候，人说走快点回去，赶点钱了。他居然走了，走他开个单证明。你想咋的？从哪里干的？你害怕一下。闪闪的男友王军告诉百姓调解员，其实他也是受害者，因为一开始闪闪不敢去领结婚证，他就有点不放心，但后来看到闪闪的单身证明，他便打消了顾虑。可是没有想到单身证明竟然也是假的。那么闪闪为什么要跟王军隐瞒自己真实的情况呢？那到底是咋回事？从一开始我俩不合适，不成。我当时我觉得我自己感觉我离不开他，所以我一直瞒，一直瞒。你骗人家，你晚上睡觉的时候闪闪，你能睡着不能？我当时没有想别啥，只想着我不想跟他分开，我只想着能过一天算一天。但是你想不到，我每一天我都把钱差可以说半小时，每一次床上我打电话说该回来，他扭扭了怎么怎么着。你说我哪时候我都不想走，都不想回去一趟，哪怕王军再跟我再在一起，真。但是话说回来了，闪闪，只要你说的这些，我一点都不同情你。我唯一同情的是两个孩子。如果你电话上去的时候伤害了两个男人。说起和王军的感情，虽然闪闪声泪俱下，但却并不能引起人们的同情。看到闪闪痛苦的样子，百姓条卷不禁想问了，既然他如此痛苦，为什么不早早的和康帅提出离婚呢？为什么去年的时候你人往走的时候没有结婚前，为什么不你先不说咱俩离婚？不离婚我起诉你。怎么了？没提。对呀，为什么不提？我提了你不乐意吗？你没提过。我就我现在我跟你说，我提了你会吗？当初你提了没有？你当初提了还是没提？我当初。你当初提了没有？没有。为什么不提？既然你不跟他结婚，我咋提？你既然想跟王卓结婚，为什么不提康帅离婚？没跟我提。面对百姓调解员的质问，闪闪陷入了深深的沉默。一时之间，他似乎没有办法解释当初为什么没有跟康帅提出离婚。但不管当初有什么样的原因，闪闪都必须尽快的结束目前这种混乱的关系。我也是个女人，不说年龄大小，小闪闪，作为女人就应该是这样啊。我现在有办法了，我现在有选择了。其实，我现在我跟你说，我现在的心情上就是你心里不平衡。我跟你说，就算走最坏的打算，离婚了，王玉不要我，我也是自己过。但是话说回来了，你想到孩子了没有？就像你说的，俺女儿特别的嫩。你想你当女儿说，当女儿，我能不能把孩子留下来？我不要了，不要了，他不要。我。闪闪毅然决然地要跟康帅离婚。对于闪闪这样的态度，康帅表示不能理解，因为前一段时间闪闪回家的时候，他并不是这样跟他说的。你说那些话，我还有，我还有，咱俩
不可能，只要回去趁这个这夜里过去了。如果我哪时候要是不找我就跟你说，我哪时候要是不找你说，你就是当回屋人来了吧。不管他有没有说烦心去，说到王这来，一次一次又一次的威胁，说王这来的，咱们家这来的。今天说完这，我知道这事不知道。按照闪闪的说法，之前之所以会那样跟康帅说，都是为了稳定住康帅，不让康帅来王军这边闹事。可是康帅说，闪闪在跟王军举办过结婚典礼之后，还曾经主动回过家。没回家，因为我坐这儿你看，你坐这儿我这坐到哪样的，大家会怎么样？我放心。要是说男的都从王军那家，不要问到现在，我对你找人比谁都没有。我不出来干外面，你为啥不打电话？我说跟当面，我当面。那如果你这个厂里我不在一桌嘞，你那拆了一桌就回家了，那时候也不去了吗？我为啥不去？是不是你一直在打电话？你一直在打电话呀？说你又怎么怎么做？说不带劲的打扰打扰，是不是你说的话呀？是呀、啊，你不干了吗？不能干，不能干，是不是？你以为我真回去啊？你为什么就这样？你已经违反了法律了，你为什么还得一直起转个小闪闪？我求个有用。闪闪说，他也不是没有想过要尽快结束现在这种关系，所以他一星期之前回家跟康帅商量的时候，没想到竟然差点有生命危险。你为啥现在都逼我喝药来上啥子？我为啥反抗出来呀、啊？话都说说的，你我说我心里没有你，我说你放了我吧。说你要在我说你懦弱过，说你有本事你在我脾气离婚，我不会离你。说你除非你死，告诉我除非你死了。我放你，我说好，我说康帅，你说话算了算了。他说算了，他说就把我把这窗户上一石头给你就喝吧。你问他是还是不是？你真喝了吗？他真喝了。闪闪告诉百姓调解员，喝农药这件事情发生在一星期前，当时他为了和康帅商量离婚的时候才回了家。虽然不明白闪闪为什么要离婚，但是百姓调解员觉得任何问题都不足以严重到需要用生命作为解决的代价。你想跟他离婚，这是你的，这是你的权利，啥的，我以后都一直跟他说要离婚，要离婚的。离婚呢是不错，但是一日夫妻百日恩，百日夫妻是还是你有两个孩子还难过过，说离婚都离婚了吗？是，我一离不可，你非离不可，我俩都给我发言。你问他给我说的啥？问他我俩都说的啥？他是不是说的？他要不我不是压到派出所了？是，只要我回去一不生一不生分手，派出所都会给我打电话。是。还没等百姓调卷把劝说闪闪的话说完，闪闪便着急地表明着自己要离婚的决心。他说这个婚他是离定了。那么已经走过七年的风风雨雨，闪闪为什么要离婚呢？